我们在罗山吃个早饭过后哈，就准备上城墙杆切盖砖。走哦，后面跟上哦。来哟，你干两个哦，拿吃的哦。这里有饼子、热米饭、馒头、糖包子、麻花儿、麻辣味的面包啊，都有哈，自己拿。你要去吗？你摸那个感觉了。我喊我拿。反正这个距离不近了哈。我这儿是跟腰杆点儿。我这儿按个说的，说啥子？可以。我们现在把猪放了才走。吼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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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轰轰轰！哦吼吼吼！走走走，来哟，后面跟上哦。来喽！哇天呐，这绝太阳，嫩的。哎呀，小巫见大巫了。这绝台，看哈，多少恐怖之者。这今年的梅花果全部是，还怎么样？会样子啊？那个还到台这晒太阳，哪台灯晒太阳？看下去吧。哦，好了，我没看到啊，我没看到啊。有我亲叔叔。哦，对，看到走开了。老师，俺眼阳了就靠，嘿，这个吗？这个啥油嘛？细心啊，也是油菜，名贵药材，是不是像个星星啊？看到细心了。这儿也有。水百合，哦，水白。这个啥的话？黄瓜菜，那个凉拌好吃不了那个，这个，因为嘛它是一个黄瓜契切，这个，哦，还有个黄瓜契切，好香啊！黄瓜，凉拌的哦，还凉拌。哦，好丢啊。是。看那盖菜看多不多？啥叫啊？盖菜。这可以吃啊。这个吗？这个是盖菜。走哦，爬山喽。是吧？二爽。那个菜就在屋头门顶了，你也会菜，对，你也会菜。就往稿子边上做啥子？那么直接往稿子边上。垫背。垫背呀。感觉如何？还好吧。感觉相当 OK。其实这种是不能急，慢慢来。要慢慢来，晓得不？是的。这就是以前的米仓古道遗址，看嘛，去梯子前面看。我眼前熊啊，嘎，这么大的石头砌的墙，你看。长得不容易啊。往年的路他们据说还有可以摇马赶马的。这个路啊。这种太陡了，我昨天自己安排的，边上说的栏杆，看到没有？慢点儿。一会儿陡。都听到这儿了，靠。哎，杜鹃花，哎呀，我杜鹃花，那是蒋柏花，江波，是蒋柏。耶，过来不到了。必须在农村待过才能走啊。慢点，鲁大师。踩过慢点喽。千万注意安全喽。陡得很多，叶刘。嘿，慢点，以为慢点，以为。哎，鲁老师搞哪里啊？这么一次慢点喽。蜀道难了，难于上青天了。慢不了。小了你背个鏊子做甚？我垫背啊。但是小姐帮我扯一下。谢谢。点盖酸好吃，路难走啊，嘎。是啊。走。走，帮搀起来。慢点，
一步步的踩稳。千万要慢啊！我好想把这掏不动了，好抓手啊！拉下，对，我想把这掏不动，好抓手。这身还差点劲那个。掏不动就赶得上劲了。不是的。好。千万不抓干树啊！好。抓活的。哦。还说爱算贵，你看那些路好难走，好远，真的是不卖几十块钱心里话对不起人了。哎呀，走上高速了，电气高速路。这是一棵野生红豆杉哈。那小孩把它拿来。你们把那个空瓶找来哈，接着补水哈。这山泉水好得很哈。这已经进入了原始森林了，真正的。发现个野猪。哎，蔡哥。那认识。啥子啊？还能去。后面的加油哦！马上快到了，稍微休整一下。看，马上就白眼了。哎呀，我的天呐，走了3个多小时了。